同学们，你们好，今天我们学习医学汉语一实践课。今天我们学习一些和 CPR、心电监护、手术缝合、腰穿有关的知识。我们首先来学习 CPR。我们看他们在做什么？病人没有了呼吸，没有了心跳，医生给病人做 CPR。那做 CPR 的时候，我们要用手按压胸部。那么做 CPR 的时候呢，需要按压患者的胸部30次。除了按压病人的胸部，还要给病人做人工呼吸。那么下面我们看一看如何给病人做 CPR。个人准备，仪表端庄，衣帽整齐。用物准备，弯盘一个，纱布两块，简易呼吸器一套。护理记录单、笔，必要时备硬板一块。评估现场环境安全。巡视病房过程中，发现患者意识丧失，患者卧于硬板床。如非硬板床，需在身后放置复苏板，为患者摆放复苏体位。患者头、颈、躯干、四肢无扭曲。判断颈动脉波动，位置为气管正中，旁开2指，同时观察患者胸廓起伏，迅速判断患者有无呼吸，判断时间为6到10秒。按压部位为胸骨中下1/3，即剑突上2横指。如为男性患者，可直接选择两乳头连线中点。按压时，一手掌根放于按压部位，另一手平行重叠于其手背上，手指并拢交叉，以掌根部接触按压部位，双臂位于胸骨的正上方，双肘关节伸直，利用上身重量垂直按压，按压深度，胸骨下陷5到6厘米。按压频率100到120次每分，按压与放松比例1:1。每次按压期间要保证胸廓完全回弹，手掌根部既不要离开胸壁，也不要倚靠在患者胸壁上施加任何压力。判断患者颈部无损伤，口腔无义齿。若有异物，将患者头偏向一侧，清理呼吸道分泌物。采用仰头抬髁法开放气道，使下颌角耳垂连线与床面垂直，连接简易呼吸器并连接氧源。调节氧流量8到10升每分，如无氧源不连接氧气连接管及储氧袋。待储氧袋充满期间，拉床取下床头。储氧袋充满后，使用简易呼吸器为患者进行人工通气。EC 手法固定面罩。使面罩与患者面部密闭，另一手挤压简易呼吸器，挤压频率10到12次每分，每次送气量400到600毫升。通气时可见胸廓起伏，每次通气时间要持续1秒以上。胸外按压与人工呼吸比例。
30:2。经过五个循环后，再次判断颈动脉搏动及自主呼吸。判断时间至少10秒。患者恢复自主呼吸及心跳，瞳孔缩小，口唇、甲床转为红润，复苏成功。计时，进行下一步生命支持。患者如未恢复颈动脉搏动及自主呼吸，继续上述操作5个循环后再次判断。请您头偏向一侧，整理用物。简易呼吸器拆解后放于500毫克每升的含氯消毒液内浸泡30分，冲洗晾干备用。纱布、氧气连接管投入黄色垃圾袋，储氧袋用 75% 酒精擦拭。弯盘清洗晾干备用。7步洗手法洗手。在护理记录单上记录操作开始的时间、过程、效果。第二部分我们来学习心电监护。我们看，这是心电监护，我们会把病人和心电监护连在一起接，连接，给病人接心电监护。那么在心电监护这里，我们会看到什么呢？第一个，63，这是病人的心率，每分钟心跳多少次。36.5，这是病人的体温，可以发现病人有没有发烧。98是什么？是病人的血氧，氧气 oxygen。 那么血液里的氧气怎么样呢？血氧怎么样？16是病人的呼吸率，一分钟呼吸多少次。下面还有117、71，这是病人的血压。那么可以从这里发现病人有什么问题。那么我们看一看如何给病人接心电监护。心电监护仪操作规范，数值要求仪表、态度，规范洗手、戴口罩，用物准备、治疗车、心电监护仪。查对医嘱。床边查对床号、姓名。评估患者症状，做好解释。Thank you.
评估粘贴部位的皮肤情况。评估双上肢肢体活动及甲床情况。回治疗室，按七步洗手法洗手。戴口罩。携用物至病人床边。用两种方法确认患者身份。连接电源，打开心电监护仪，清洁粘贴部位的皮肤。将导线与电极片相连接，再把电极片贴在病人身上，粘贴电极片的位置，右臂右锁骨中点下缘，左臂左锁骨中点下缘，左腿左锁骨中线第六至七肋间。观察心电图，并选择合适的导联，最常用的是二导联心电图。正确放置血压袖带，标记处对好肱动脉搏动，袖带绑在肘关节上二至三厘米处，松紧度以能容下一指为宜，测量肢体应与心脏同一水平位，氧饱和度的监测选用甲床条件好的手指，最常用的是食指。安置病人，整理床单位，测量血压。设置心率、血压、氧饱和度、呼吸的报警范围。
选择合适的报警音量。在仪器使用登记本上做好登记。交代注意事项。洗手，记录，根据医嘱停心电监护，做好解释。取下导连线，氧饱和度探头，测血压袖带。安置体位，整理床单位，关闭监护仪开关，整理用物，做好下机记录。洗手，记录，接下来我们学习手术缝合。我们看医生们在给病人做手术，那么手术之后呢，会给病人进行手术缝合。手术缝合的时候，这里会打结。那么手术缝合的时候需要用到哪些东西呢？我们看，这是手术钳，这是手术缝针，手术缝合的时候用的针，还有手术缝线。这是镊子。那么下面我们一起看一看如何进行手术缝合。缝合与打结。缝合与打结是外科最常用的基本操作。下面我们来学习打结的几种基本方法。方结，由两个方向相反的扣组成，常用于一般的小血管和各种缝合时的结扎。三重结，三重结是由三个方向交替相反的扣组成，系完成方结后再重复第一个扣，这种结可增加牢靠度，常用于较大血管的缝合、大块组织的结扎、有张力的组织缝合时打结，以及容易松脱的肠线、尼龙线打结。先打好方结，在方结的基础上再打一个结，就完成了三重结。下面再看一次打三重结的全过程。注意，两手拉线，松紧保持一致，否则会打出滑结。
结。假结由两个方向相同的扣组成，假结不牢固，容易松脱，是在打方结时由于手法错误而形成，应该避免。缝合与打结是外科最常用的基本操作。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一般缝合法中最常用的单纯间断缝合法，多用于缝合皮肤、皮下、肌腱等。右手握持针钳，夹持缝合针，从一侧切缘进针，另一侧切缘出针。缝合后，两切缘对合靠拢，打结，剪短线头，就完成了一针的缝合操作。隔一定的距离，用同样的方法缝合第二针。缝合第三针，直至完成全部的缝合操作。注意，各针之间尽量距离相等，剪短线头，这样的缝合就比较美观。下面我们从操作者的角度再看一次整个的缝合过程。右手握持针钳，夹持缝合针，从一侧切缘进针，另一侧切缘出针。缝合后，两切缘对合靠拢，打结，剪短线头，就完成了一针的缝合操作。间隔一定的距离，用同样的方法缝合第二针。缝合第三针，直至完成全部的缝合操作。注意，打结时结要打得牢固，不能滑脱，不然可能会引起血管结扎后重新出血、缝合组织裂开等，这将会给病人带来不必要的痛苦，甚至危及生命的严重后果。
结的种类主要有方结、三重结、外科结。避免打出滑结和假结。方结是手术中常用的结，由两个方向相反的扣组成，常用于一般的小血管和各种缝合结扎。三重结是由三个方向交替相反的扣组成，既完成方结后再重复第一个扣。这种结可增加牢靠度，常用于较大血管的缝合、大块组织的结扎、有张力的组织缝合时打结，以及容易松脱的长线、尼龙线打结，可以用单手或双手打结，也可以用持针钳打结。持针钳打结常用于手术缝线较短、节省用线或不便于用手接扎的深部组织的缝合。我们来看一看腰穿。医生给病人做腰穿，做腰穿可以确定病人有没有蛛网膜下腔出血。做腰穿之前要给病人麻醉，麻醉。那么做腰穿的时候需要用哪些东西呢？我们一起看一看。这是腰椎穿刺针，刚才我们学习过针，手术缝针，这是腰椎穿刺针。还会用到注射器，刚才我们说过这是镊子。做腰穿的时候，因为需要脑脊液，我们要把脑脊液放到试管的里面。下面我们看一看如何做腰穿。腰椎穿刺术，适应症。一、患者有脑膜刺激症状。二、怀疑有颅内出血。三、中枢神经系统恶性肿瘤。四、患者有剧烈头痛、昏迷、抽搐或瘫痪而原因未明者。五、需椎管内给药者。操作步骤：准备腰椎穿刺包、消毒用品、麻醉剂、无菌手套等。
向病人及家属解释腰穿目的。主患者侧卧于硬板床上，背部与床面垂直，头向前胸屈曲，两手抱膝紧贴腹部，使躯干呈弓形，或由助手在术者对面用一手挽患者头部，另一手挽双下肢腘窝处，并用力抱紧，使脊柱尽量后凸，以增宽椎间隙，便于进针。穿刺点常选择髂后上棘与后正中线的交汇处，此处相当于第三至四腰椎棘突间隙，有时也可在上一或下一腰椎间隙进行。常规消毒穿刺部位皮肤，打开穿刺包，戴无菌手套，盖无菌冻巾，用 2% 利多卡因自皮肤到椎间韧带做局部麻醉。术者用左手固定穿刺点皮肤，右手持穿刺针以垂直背部的方向缓慢刺入，针尖稍斜向头部，成人进针深度约4至6厘米，儿童约2至4厘米。当针头穿过韧带与硬脊膜时，有阻力突然消失落空感，提示已进入蛛网膜下腔，此时可将针芯慢慢抽出，即可见脑脊液流出。放液前先接上测压管，测量脑脊液压力，正常为 0.69 至 1.77 千帕。撤去测压管，收集脑脊液2至5毫升送检。手术完毕，将针芯插入后，一起拔出穿刺针，覆盖消毒纱布，按压1至2分钟，用胶布固定。好，今天的学习完了，谢谢，再见。